它是国家二级保护废物，爱笑就是它的专属。它是猫头鹰家族中最大的猛禽，可偏偏做的都是萌萌的事情。它叫做雪鸮，是一只没有脖子的沙雕。它雪白的毛发绚丽无比，圆润的脑袋令人着迷，但优雅的气质多少带点逗逼气息。大大的眼睛像个铜铃，眼神的愚蠢异常清晰，所以它被人戏称为苏格兰圆脸胖鲸。作为优雅的大型猛禽，雪地基本没有天敌。它的飞行悄无声息，猎物直接一脸懵逼，根本没有时间反应。但这货却不擅长步行，走路的姿势根本不认六亲，厚厚的雪地靴，白白的毛秋裤，优雅的气息瞬间就出现。月薇就像哈士奇，雪鸮遵循义父遗迹，雄性外出拼命努力，雌性看娃留在家里，堪称典型模范夫妻。 只是小崽出壳的时候，妈妈显得有点吃惊，所以爸爸只好扛起大旗，为了养家，在极端天气到处寻觅。你看这雪鸮爸爸连一口茶的功夫都没有休息，就得马上去分娩。所以雪鸮都能那么努力，你能否给个小心心？